好，小皮皮打保龄球，快点套上。圈呢？哎，对。还有吗？哎，小皮皮套圈。那里还有一个吗？笨蛋！这个笨蛋，去打篮球去吧。哎，再来一遍。我说停你就停啊！我还没说停呢。哎，停吧。哎，翻跟头。好，起来。哎，再翻，再翻跟头。哎，对了，好，好，翻跟头吧。好，起来，蹦，哎，起来，翻一个，好，举重，好，再举一遍，好，去把钱给我都放进去。哎，钱呢？还有，哎，对了，小皮皮捡钱啊。好，翻一个，翻一个，哎，哎，滑梯啊，保龄球，哎，好，哎，好，还有，把那个玩具也放进去。下来举重。嘿，哎，哎，翻跟头，好，起来，哎，再翻，再翻跟头，哎，对了，好，好，翻跟头吧，好，起来，蹦，哎，起来，翻一个，好。